昨天我俩刚到这的时候，去农贸市场买了一点牛肉，又买了一些水果。刚把它焯完水，一会儿再兑点牛肉，这是泡的土豆，一会儿里面再兑点土豆。昨天晚上就在这休息了一晚。睡觉的时候满脑子都是虾米，都想着虾米埋在我的身后。昨天晚上做梦还梦见虾米了。所以今天吃完饭，我会带着胖妞去上去再陪虾米坐一坐，陪虾米聊会儿天。有可能这次走了之后会很久不来这里了。胖妞，一会儿陪我上去陪陪虾米好不好？虾米出事的时候旁边就是这条狗，我记得很清楚，就是这条狗。但是我看虾米身上是没有一点点伤痕的，而且虾米已经出事了，我也不能拿它怎么样，我也不想拿它怎么样。它见我还摇尾巴过来了。唉，真的看见你我就心里难受，但是没办法，应该不是你咬的虾米，我给你拿点狗粮去吧。来吧，吃点吧，这是虾米之前剩的狗粮，我知道你肯定也不是故意的，吃点吧。我想虾米如果看到也会很开心的。其实这么久了我没怨过你，我从来没怨过你，我只怨我自己当初为什么不把虾米放在车里面。再给你接点水吧。喝吧。这条狗应该就是附近的流浪狗，上次来的时候它就在，这次来它还在这里。喝点水吧，喝点水吧，一会儿再给你倒点。哎，别翻了，别翻了，我再给你倒点，喝点水，喝点水，我再给你舀一点。其实今天再次见到这条狗，心情还是有点波动的。但是虾米应该不是被你咬死的，因为我看它身上是没有一处伤痕的。我再去给你舀点狗粮吧，来，再给你倒点吧，吃吧。一会儿再给你接点水。虾米就在这半山腰上，胖妞，走，一块去看看虾米去，走。虾米，我带胖妞过来看你来了。你在这就好好休息。过两天我们就走了，走了之后不一定什么时候能再过来看你来了。他在闻呢。你在闻是吗？
小米，好好睡啊。